席、乡长、秘书以及公所各位同仁以及这个本会同仁，大家好。本席就以下几个问题想请教乡长，请主席裁示。乡长，你在施政报告里面提到的所谓的我们东引要推动观光产业以及聚焦东引，这个构想都非常的好。请问乡长有没有什么具体的做法，可不可以跟我们代表说明一下？谢谢林代表的指教。我们跟今年为观光年我们都鼓励我们乡亲多开发一些产品。那等于像我们东引的酒这次我哥哥这边也跟酒厂做了一些合作在帮东引来做一些这个推陈那我们观光产业的部分现在我们有成立一个这个产销班，就是请这个建设局这边包括社协包括我们农民他也希望能够做一些有机的那现在这个豆腐的部分这个我们那个豆腐店的部分，我们阿江议员也希望部队支持。我在讲后续我要设一些这个包装也用本地的豆腐来送一些我们乡亲也好，还是观光客来做一些推陈。然后米醋那个宝光妈妈年龄比较大，最近的产量也没有像以前那样子。我在讲很多事情我们公部门的部分基于辅导的立场，也希望乡亲能够赚点钱。乡长，你刚刚回答给本席的感觉并没有什么很具体的东西，你讲的都是非常笼统的。我希望这个部分你一直在说这个东引这个推动观光可是我们一直都没有感觉到这个乡公所这边非常具体作为，让我们感觉到你有在像推动观光的样子我希望从现在开始之后，乡公所能够针对观光，比如说像去年这个乡长也提到说推动观光，可是包括我们在预算书所看到的，包括你在这个计划方面所呈现出来的，并没有让我们感觉到非常具体的你想要推动观光。那另外我们乡公所也办了很多的活动，也编列预算，包括婚纱的活动，这个部分你已经举办这么多年了，那对东引的形象以及它的效益有什么效果呈现出来吗？婚纱的部分我们都鼓励我们，希望我们当地的年轻人只要能够回来，但是我们编的额度实在是很有限，光是这个只能象征性。你主要举办这个婚纱的活动，你是要推动观光的。你现在一直希望说本地的，那你干脆多编列一些钱，以后只要本地乡亲结婚，一次就给他5万、10万、8万，让他回来拍婚纱就好了。因为现在的你拍套婚纱最少要超过6、7万块以上。那像我们现在一个交通一个时速，然后他们最少要4个到5个了。基本上来讲这个额度的部分，并不如他们的新人的这个希望大家都高一点，但是我们现有我们有在推动的今年可能目前也有2、3位有跟本席提这个意见，主要是希望乡公所针对这个活动也编了预算，希望有效果出来。不要编了预算，你说新人他们并不能够满足他们的支出，那又没有办法达到乡公所推动观光的这个效果，那你干脆就重新检讨这个活动有没有继续办理的必要。然后再来，刚刚我们刘代表提过这个台马人的规划，就我们这阵子在网络上面所得到的讯息，目前县政府的规划预计这个床位是不大于300人。那这个部分你乡长刚刚也提到，我们这各方面资讯都是从媒体、从网络上面得知的。那县政府好像针对这个部分，并没有非常重视东引乡亲的权益。那乡公所是不是有必要直接把我们乡亲的声音以及我们地方的需求，能够反映给县政府？包括刘代表也提到了，请县政府来东引办一个说明会。我相信东引乡亲
每个都是坐船的专家，大家坐船的经验都非常丰富。我想能够比较能够提供比较具体、比较实际的这个作为计划方向，提供给县政府作为这个新的台马人规划的方向。那乡长这个会后能不能够马上处理这件事情？县长在518回来的时候，我第一时间就跟县长跟他报告，希望能够来东引办这个公听会。所以我在之前的会期也跟乡长这边提到，你说新的台马轮一定会比较好，可是本期也提不同的意见。如果新的台马轮照县政府目前的规划方向的话，甚至比旧的台马轮还要差，那是不是要拖累以后东引乡亲15年、20年甚至25年这段时间我们达成的这个权益？好不容易争取到这个14亿2千万的这个预算，结果我们县政府又是草草了事，到最后我们乡亲又要度过这个交通的黑暗期，又要去撑这个20几年。我希望乡公所能够针对这个问题，能够充分表达我们东引乡亲的这个意见，让县政府能够重视台马轮规划的这个方向。乡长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然后再来，本期要提到这个核复轮搭乘的问题。乡长，你有没有搭乘过核复轮从基隆到东引？那你可以跟我叙述一下大概整个搭乘的这个过程吗？空调不好，然后本期现在提的问题是整个流程，包括取票，包括这个联检时间，包括通关时间，这个程序上面的问题。太不人性化。你可以给我叙述一下整个过程比较详细一些吗？我们平常搭台马轮大概8点半到9点这样去拿票，大概登船的时间，我们陆续是9点到10点。那核复轮都要7点半以前一定要去那边，去拿票，超过时间他们就不作业。然后接下来还要到军方那边的模式来做，因为他们没有 S 光机啊，每个人好像都要那个跟。好，本期在这边我先详细叙述一下我上个礼拜从基隆搭乘核复轮到东引的经验。第一个，7点半以前必须领票，票领完之后8点以前通关。那通关的过程中间呢，我们这个案巡单位的这个执勤的人员就拿着一个扫描器在你身上，跟搜身没有什么两样。现在什么时代了？为什么感觉让我们好像又回到战地政务时代了？联检完之后，然后他叫我们搭船的乡亲到门口一个排队，一个接着一个排好。当天我也碰到这个我们县政府的公务局长，我说局长你看看现在这个样子，只差没有拿着手铐一个接着一个在走啊，把我们当作犯人在对待。这个已经行之这么多年了，为什么乡公所从来没有重视过这个问题？得到就是每个乡亲只能在私底下抱怨，可是看到我们的这个执政单位并没有针对这个部分做一次性的处理，到底问题在哪里？要怎么解决？请乡长回答。我在想这个军方他们的作业，那我们只能做一些配合。那这民代表那么重视这个问题，我在想，我们会后我们请一个人到国防部去，那些类似能够做 X 光机这样通过，在基本上请他们这个联勤的部门来增设这个部分，应该会比较人性化一点。至于说搭船的时间，当然是毕竟是军方他们要统一作业，那个部分可能要重新再研究。我们毕竟是少数，他军方这个300-400人那么多的，他们一定要尽早作业。那我们会后我们发个函，请县政府转到国防部去。本席在这边提这个意见的主要目的是希望乡长是不是在最有效的期间之内，把这个流程做一些改善。那我也会请从立委这边做一些协助。你如果说军方这边没有办法释出善意的话，是不是以后搭乘台马轮我们也比照办理？军方通通提前1个小时上船，我们百姓搭乘通通延后2个小时上船，让他们等一样的待遇啊！这什么时代，怎么可以还用这种方式来对待我们的乡亲？我们的权益在哪里？我希望乡长能够重视这个问题，在会后能够在最短的时间之内，把这个核复轮搭乘的问题做一个调整，让我们乡亲不要感觉好像又回到以前10几20年前以前那种待遇。
再来，本集就这个卫生所看诊的问题，跟乡长这边做个沟通。我们常常到那个卫生所看诊，尤其是老人跟小孩。现在这么多年下来，以前东宁还有一个野战医院，不管它的设备再怎么不齐全，还是一个医院。可是现在我们的医院的功能已经全部都丧失掉了，连阿兵哥他们的看诊都在我们卫生所这边来看诊。那基本上这个卫生所在东宁这边，我们已经把它的功能发挥到最大。一般卫生所他们是不看诊的，这个我们也了解。那我们乡长这边有没有什么规划？是不是干脆就把卫生所的层级把它提升，甚至提升成这个县立医院的分院，把它功能干脆就发挥嘛？因为你现在东宁连最基本的连医院都没有，我们这么多乡亲，1000多个乡亲，还有2000多个这个阿兵哥，我们的身体健康都不需要受到重视吗？然后再来我们的看诊，我们的老人跟小孩去看诊的时候，以前可能看诊阿兵哥没有这么多，去那边比较不需要排队。你也知道，老人家他虽然我们乡公所有提供很好的服务，希望他们能够利用我们乡公所的车子来做接驳，可是，一般老人家我看到的大部分都是上不到卫生所，结果去那边要等个大半天。那小孩子又碰到他们这个也是利用下课时间去看诊啊，一般所谓这个牙科也好，感冒也好，结果都要在那边等，反而耽误到他们的这个上课的问题。那乡长这边是不是能对这个部分跟卫生局那边来做个反应？是不是请卫生所他们的作业以后碰到老人小孩就优先帮他们办理？像我们年轻人是比较无所谓啊，我挂个号骑个摩托车出去，待会再回来看就好了。可是老人小孩，你需要让他们在卫生所那边等这么久吗？而且卫生所里面大部分碰到的都是这个阿兵哥，可能很多都是感冒这种传染病那么多，让他们待在那个空间，反而容易让他们得到其他的这个病毒感染。家长重视这个问题，那后续要怎么处理？大概多久的时间可以给我们一个很正面的回复？最近很多小朋友感冒，都是高烧不退。那主任前几天跑去休假，这2天刚回来。那我那天是跟阿江议员跟主席3个邀请主任到我那边去聊这个问题啊。主任不在家，我在想过几天议员回来之后，我请主席跟议员我们3个共同来沟通。我们可能会做一个牌子，视病尤亲，老弱妇孺跟小孩子，我们优先看。这边我也要请警方做一些宣导，就老人家跟小孩子，因为要上课嘛，因为我前几天我也过去了，哇，我觉得这个梁英姐在那边毕竟做的比较久，对我们相信都技术面的啊。因为主任在的时候，他说阿兵哥也是我们的病患。大家可能年轻人有年轻人的想法，我在想这个部分我们尽量做沟通的，这是第一个啊，就是还有药类的部分我昨天自己去拿药都没有药，那我也跟主任说，这个以前陈颖新当主任的时候，这些问题都不会发生，甚至老人家看完病，他会亲自把他送回去。我在想，这个我们会因为卫生所基本跟我们乡公所互动很不错，我事后也会跟主任再谈，然后现在护士也进驻了我在想这个部分，我也会请他尽量帮乡亲多做一些配合。技术面的问题我们私底下到时候跟主任再做一些协商。然后这个卫生所的层次提高我们基本建议就是因为毕竟这个是全方位的事情我看是请议员在议会里面看能不能让我们发声一下，会比较，因为局长毕竟还是议员可以咨询他们各方面。那我们乡公所立场也会透过正当管道跟县长跟县府团队做一些沟通。那个给本溪的感觉，乡长只要你愿意做，其实任何问题都不是困难嘛。我只是说希望把我们的问题找出来，希望县政府这边能够来做个处理。你毕竟东引跟南竿跟台湾都有一段距离，你说有时候在转诊上面碰到一些比较紧急状况，这个交通上面是有问题的。你生病还要看时间万一碰到比较紧急状况，还要配合天候允许，才有办法很顺利的转诊。那我刚刚提到这个问题，包括现在野战医为什么连功能之前
功能都没办法发挥，包括之前我们在野战医院设立的一间病房，好像我所听到的给乡亲去的感觉都不是非常的好。如果说现在我们卫生所的空间如果够，是不是有必要去做一些调整？包括我们简单的这个吊点滴啊，什么这个卫生所是不是都能够卫生所自己这边来做，不需要把乡亲再移到野战医院这边来做这些事情。毕竟乡亲去到野战医院那边感觉不是非常好，连阿兵哥都跑到卫生所来看诊了，你说我们乡亲愿意去野战医院吊点滴吗？他现在比较困难的一个是，他们就是，主任会经常休假，然后只要乡亲要吊点滴，目前有护士可以帮忙做协助，还是讲的就是医师不足的问题，主任只要不在，根本就是停的。你就把问题找出来，请县政府这边来处理呀。那现在医师不在，医师不够，那是卫生局这边必须要帮我们地方解决的问题。我们的健保费都有准时在缴，并没有人没有缴健保费啊。我们看诊的权益呢？这个他们现在那你说一些乡亲碰到一些病痛，他势必要转诊到台湾，那请问你卫生局还是你健保局有这一部分给乡亲补贴吗？他付一样的健保费，结果他在东引这边没有办法得到相当的这个解决，必须要这个长途奔波，不是到南竿就要到台湾来就诊。包括之前提到一些问题，包括这个妇女朋友要生产，或者小儿科，或者看牙科，我们要花多少的钱、多少的成本来解决这些问题？你看到了吗？我们的权益怎么办？要怎么来维护？你是乡亲，包括一个妇女，她要生产过程，这个东西本席是经历过了，现在提当然不是为我自己本身在提啦。可是我们后续有很多这些产妇朋友，常常碰到这个问题，他们负担都增加了。光一看交通费多少钱，到台湾的这些开销，那你卫生局干脆编列预算，你如果不做的话，你干脆编列预算来补贴我们乡亲就好了。这样才可以帮我们乡亲解决这个问题吗？我尽最大的努力啊，然后这个转诊呢，目前他们是有开转诊单，这个转诊单就是补贴交通补助费一半啊，还有补助什么东西吗？我在想，我们试着去努力，然后也希望这个代表跟村长这边多给我们一点。你不用代表跟村长，本席在上次会期就跟你提过了。你今天你乡长的选举过程，你已经得超过一半以上太多的票数，很多乡亲给你支持了，你不需要太多代表村长走在你的背后给你支持了。就是现在，比方讲，我们要去卫生局跟他们讲，然后他们没有做任何反应，我们还第二波再去，因为毕竟卫生局是在南竿，不在东引，在东引我每天就去陪他去，所以我有的事情我就请议员帮忙去做一些发声，有的我下南竿，我也会去卫生局做一下，有些问题我就直接跟局长做。不是我本席是希望乡长平常发现问题，能够利用你乡长的职务替乡亲解决一些问题。你所提的卫生局在南竿，我们也知道卫生医院在南竿啊，看病也要到南竿去啊。这个上一次我们到南竿云马联谊的时候，包括阿江也找局长来，他们讲都，因为我们这位局长这个少了一点魄力，所以做事情的部分比较被动一点。那会后我会持续来重视这个问题。会主动的跟他们再做一些。乡长不要辜负我们所有的乡亲对你的期望。基本上我们给你这个乡长的职务是希望你所有事情都能够公开，非常这个极力替乡亲来做争取，不是你给本席的回答很多事情都要私底下来做处理。很多东西我不觉得没有什么不可告人的事情，为什么都要私底下来处理？你都公开的让乡亲知道你有替乡亲在争取这一方面的权益。乡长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我希望乡长这个会后能够针对这些事情能够做一些比较积极的处理。再来，本期这个在之前会期也跟乡长及公所这边建议过，有关于我们环境评比灯明的部分。我们今年环保局有做过这个县内的评比嘛，环境评比。目前还没有。目前那一年固定环保局做几次评比？2次。2次，那环保署的呢？我们只要他们希望我们参加，我基本上。什么叫希望我们参加？你一直强调说我们东引乡的这个环境是
多好又多好。正常乡长你应该是积极争取每次参加的权益啊，去争取最好的荣誉回来。怎么会他要我们参加我们才参加？我们现在讲哦，就是4项舞蹈，比方讲，第一年南竿跟莒光，第二年我们跟北竿，它是用这种方式的。好，这个乡长你这边是这样的回答。再来，我之前建议过，就是有关于环境评比所得名之后这个奖金的处理方式。乡长如果还记得本席是怎么跟你建议的吗？因为你环境评比，当然这个整个环境，包括这个资源回收，这个整个处理的流程，除了我们乡公所的同仁以及这个我们临时工，当然他们都非常的辛苦。再来，还有我们的兵工的介入，他们也尽了很大的心力。还有最重要的是，大部分乡亲的配合，我们有这方面的这个水准水平，来维持这个整个环境的干净，才能够让乡公所你这个在参加每次环境评比的时候都能够拿到比较好的成绩。那在这个乡公所得到这笔奖金之后，之前本期所看到的，也许这个第一优先考量就是我们清洁工。当然这个部分他们辛劳，我们不敢会有任何意见。那再来可能会邀请一些这个民意代表，之前本期也建议过，是不是以后有必要去做一些衡量，包括这个你环境评比，我刚提到这个部分，如果乡亲不愿意配合，你乡公所有可能每次环境评比都拿到这么好的成绩吗？你清洁工再怎么辛苦，前面再怎么少，我如果乡亲不愿意配合，我后面跟着丢垃圾，你有可能得名吗？所以乡公所在日后在进行这个一些观摩行程的时候，是不是有需要把这个层级把它扩大？也许你开放中柳村2个名额，乐华村2个名额，让村长用抽签的方式产生，让乡亲有这个参与的这个积极性嘛。不然每次我们乡亲这么认真的在为这个乡在努力，在做这个环保工作也好，这个环境卫生工作也好，结果最后得到奖金之后，是乡公所的同仁跟这个一些民意代表把这个东西分享掉了，是不是有必要去做这一方面的调整？来，请乡长回答。谢谢林代表的指导啊。我在想，上一次会期了以后哦，我这边有请环保科特别注意这个事情。第一个要有机会得奖，包括离岛基金等等，我们都买一些宣传品，像那洗衣粉啊，还是我们讲的是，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针对比较好的垃圾分类做得很好的，我们平常都看得到，我们都举办抽奖，让这个比较好的乡亲做的比较好的，包括厂商的这个餐厅也好，饭店也好，我们都给一些鼓励的奖品。我这个上一个会期开始有交办了。至于像指挥部啊、社协啊，还有我们清洁工等等林代表的建议非常好，我一定遵照你的指示来办。好，我知道了。这个东西我希望乡公所日后能够注意就好了。再来有关于资源回收的部分，我们资源回收部分，相信在做资源回收，这个厂商有没有正常在做计价的动作？比如说乡亲拿了保特瓶啊，或铝罐或纸类啊，跟这个厂商做计价动作。我们目前东引乡亲可能基本上乡亲少数的他会去跟他们做计价。乡公所有没有在做宣导？这个是政策的事情，我们当然有宣导。有宣导吗？有宣导。你怎么宣导？我们请环保科这个4号有时候跟他们讲，你这东西才卖钱，然后像保特瓶还是铝罐，还有纸的部分比较少，因为它毕竟的面额比较少。好，那个乡长你这样回答，刚刚毕竟你说这个我们环保人员都是用口述的嘛，我是不是希望乡公所能够制作相关的这个宣导品，来跟乡亲做一些宣导？那再来就是前阵子有乡亲跟我反映，他这个计价好像过了不晓得1个礼拜、2个礼拜，不晓得这个费用还没有收到，我请这个环保科后续去了解一下这个问题。请代表是哪一个乡亲，我们去帮他做协助。你不要做协助，你只要这个了解厂商是不是有这个问题就好了。请厂商后续注意，如果有乡亲有做这个计价动作，你甚至那个有时候根本没有几块钱嘛，是不是先给乡亲，让他后续再做一些其他作业，不要让乡亲感觉我东西给你了，奇怪，我等了半天我的钱还没有收到，不管是10块、20块还是怎么样。我希望这个厂商这个部分能够做这一方面的配合。那乡公所这边相对的也做一些这方面的跟乡亲来做一些宣导，我想这个比较能够鼓励乡亲做这一方面的事情，对乡里面整体的这个环境以及资源回收的落实，我想这个都是非常正面的。
再来，本期就这个公墓的这个管理的问题，来跟乡长这边做个沟通。就是这个早上在我们这个乡代会的留言板以及乡公所留言板都有看到这个有关于这个公墓的问题来做一些反映。那之前我们这个管理条例也做一些修正了。那乡公所不知道从修正到现在这个过程中间，公墓那边有没有其他乡亲在施作这个墓的部分？是这样的，我曾经2次跑上去，自己跟美村科长来去看公墓。上一次刚好我们在明星修缮里面有个墓旁边龟裂的部分我们也花了大概2万多块钱在做，帮乡亲做。跟公墓里面的一开始从过去开始县长，你不要浪费时间，我现在讲的重点，从这个条例实施到现在过程中间，有没有其他乡亲在施作这个墓园的部分？林绿军的父母亲，然后还有这个林天选妈妈也做，大概2到3个。那我们乡公所承办人员去看过吗？有没有看过这个？有没有照我们条例的尺寸来去跟厂商去要求做一些规范？比较糟糕的是林天选的妈妈。那你表示条例实施都是实施假的，你乡公所都没有去执行啊？我们有跟他劝导，劝导。那你条例定假的，那每个乡亲都这样做，你通通用劝导就好了，你对他没有任何约束力吗？就是这个项下我们有跟董阳光讲，以后所有的墓地我不对墓主。你讲之前，你条例就送到我们乡代会来审嘛，代表都开会都通过啦。那今天条例已经实施了，结果你乡公所搞半天，你还是没有照条例来执行。那你问题不等于没有解决，条例也是修假的，不需要修啦。我那天把董阳光跟那个曹一芳2个叫进来，包括还有董秀佩等等，我跟他讲，你们要进场施作要经过我们，结果他都自己去做，做好了以后，那乡公所为什么不做一些管制措施？你干脆我把外面装一个格栅栏嘛，让一般机车可以进入就好了。货车不准进入，他就没有办法进去做，他变成要进去做，他一定要找乡公所开门才有办法进去做嘛。你都没有办法去做一些管制吗？有些乡亲认为说，我随时都可以进，为什么要做栅栏？他会跟我们爬会。那你下次开会的时候，请你把手机关机。忘记。所以本期刚提的重点就是说，你条例今天实施了，也发布了，你乡公所你就要照这个去执行啊。结果好像我们这个条例都是修假的，下次干脆不要修，你们乡公所自己弄就好了。像林绿俊那个他要进场他来乡公所，那我们就陪他上去看。董阳光的自己偷偷跑进去做。那你是说会找你的都是笨蛋啊？他要照你的规则走，没有找你的他就比较聪明，他随便怎么做，反正你乡公所对他没辙啊。就是我们尽量是劝导了，像林绿俊的声音，我叫曹一芳来开会，有曹一芳知道，因为他要用水用电，一定要接到我们的殡仪馆里。那董阳光自己把他敲进来，我怕还要告他破坏公物。乡长，你只要告诉我，现在我们条例也修正过了，你现在只要告诉我，你后面要怎么做？后面我们会严格把关的。严格把关，你有什么具体的作为吗？要怎么把关？假如照林代表这样子，我们会后研商一下，是不是要做很多事情我们是希望不需要这个都要代表这边来提。我们乡公所承办人员这边今天既然条例已经发布，已经开始实施了，乡公所这边都能够主动想到这个应变措施了。你不要什么事情都我们代表就要提，那你乡长只是一个傀儡而已，我们讲什么你做什么啊？这也不是啊，但是很方便，我们在设栅栏，那每个乡亲讲的话都不太一样。问题我们之前我们去订定这个规范条例，目的是什么？就不希望这个墓园变得太乱，杂乱无章，给人家乡亲感觉，包括这个之前的乡亲回来扫墓也好，感觉为什么公墓会变成这个样子？现在有些事情都已经成为事实，亡羊补牢，以致无
我们当初做这个条例修正的，我们目的也是这样，也是去做一些亡羊补牢措施，因为之前没办法去改了嘛。可是搞半天，我们条例发布之后，你还是这样任凭乡亲这样去施作。其实有的事情啊，我们乡公所除了宣导之外啊，我们都希望乡亲做一些配合，但有少数的乡亲比较自私自利，所以我现在都约束进场的厂商，你要施作，包括你要进场，一定要让我们乡公所知道，我们他什么时候做我们不晓得，现在包括我们把那个殡仪馆的门都上锁了，你要用水也好，你要接电也好，一定要经过乡公所。那我们去施作的时候，我们会跟他讲你不要妨碍到后面的，甚至一个美观，包括制作完成以后，所有的垃圾我们都希望它能够复原。所以大概4月初的时候，清明节的前后，我上去了好几趟，我就把检察官叫来乡公所，这个科长跟承办人员都在那边，我真的是很生气。乡长现在可能其实这个部分不提了，问题已经发生了，你后续乡公所自己去想办法，看看怎么补救。如果这个东西没有做一些处理，我相信乡长你跟承办人可能会承担很重的压力啊。今天乡大会都已经这个通过的这个条例，你都没有去实施，你这个是不是涉及这个渎职啊？今天有这个条例规范给你，你没有去执行，你这样反而害到这个承办人很多的压力。我说你乡公所自己去想办法，看看后续的这个部分你们要怎么处理。乡长请说。